大家好，我是跳夜步舞的佩佩，今天教大家一个简单的花式组合，花前月下夜步舞16步。我们分为2个8拍来学习。来看背面，第一组动作，右脚开始3个内交叉加1个后卡，1、2、3、4，然后左脚开始3个内交叉加1个后卡，5、6、7、8。第二组动作，右脚压脚，然后左脚3.3，前点，后点，侧点，左脚压脚，右脚3.3，前点，后点，侧点。花前月下夜步舞16步，我们这就学完了。好，我们慢动作数拍子再重复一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慢慢练习，熟练后加速跟音乐。舞友们，你们学会了吗？学会了别忘记长按点赞哦，谢谢大家。